对了，你这民宿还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吗？我会的东西很多。接吻也会吗？我脑子有病，我先去吃药了。把话说清楚再走。就是，我可能是单身太久了，就莫名其妙有种冲动，就很想接吻。我实在是太想知道接吻的感觉了，就越压抑它就越，就是嘴比脑子快。我可以满足你的好奇心，但是我没有亲别的女生的经验，不是很会，你介意吗？要不，等你准备好了，我们再来接吻。来吧。开始了。嗯。这样会不舒服吗？把眼睛闭上。需要叫你换气吗？不用，谢谢。晚安。以后有什么就跟我开口，我很乐意帮忙的。要不你教我换气吧？现在吗？嗯。首先，要把握好这个节奏。我来了。然后再适当的暂停一下，再继续。我觉得你的节奏可能把握的也不太准确，要不我们约定个动作，我一做，
你就让我换气。好啊，什么动作？这个怎么样？对不起啊。对不起啊，我从第一次见到你，就控制不了对你的喜欢。每次跟你相处的时候，也会变得越来越贪心。就莫名其妙有种冲动，就很想接吻。于是我利用你的好奇心，这次更是得寸进尺。我会马上搬走的。要不试着谈一个吧？所以谈恋爱的感觉是这样的吗？好像每天将醒未醒的时刻，总是很难分清虚幻和真实的边界。哇塞，这半勾环境也太酷了！这是捐赠遗体供我们做研究的志愿者，以后他就是你们的大体老师。郭老师，你一会儿有空吗？还想请你帮我看看论文。找丁老师一起吧。你们就是新来的实习生吧？师姐好。行，我去带所长过来，你们请自便。我帮你招待他们。你们俩就在这坐着吧，别给大家惹麻烦。所长，推测他俩昨晚应该是吃了毒蘑菇后中毒晕倒了。毒蘑菇，
毒蘑菇。蘑菇好啊！哎呦，这都多长时间没吃过，我天天想吃了，我想到头都大了。哎呦我啊！今晚野生菌火锅。吃饭前先把正事干了。顾燕青的履历看着很合理，不太可能是那个人，但越看越像呀。一般高智商反社会人格都极其擅长伪装，万一顾燕青真是那个人的马甲，我是不是应该给所长提个醒呀？顾燕青有案底，他杀人了。知道我秘密的人都得死。头又难受了。给你们介绍一下，这是金尼尔斯的所长丁所。丁所好。丁所好。哦，我是实习生陈依依，他是实习生吴农宇。我们都是东大生物科学专业，研二。不错不错，一看就是乖巧的孩子。丁所，近期情况，停尸间有2具尸体不见了。本来想请你们吃个饭，临时插了个会进来，改天吧。啊，小顾啊，带他们安顿好。走吧，这边。宿舍在76楼，4楼有个餐厅，有需要你们可以自取。还有，晚上没事不要出来乱晃。好的，顾老师。陈依依，这你的房间。哦。晚安。晚安。走吧。邱小庄园夫妇被害案中，警方曾将妻子谢某旭列为嫌疑人调查，但一直未找到关键性证据，至今仍是悬案。哥，你记得5年前邱小庄园你们带走的那个谢某旭后来怎么样了吗？对不起。这是你房间。顾老师，晚安了。不想忍了，让我进去。
刚刚不小心蹭到门上新刷的漆了，实在忍不了了，借用一下你的洗手间。嗯。背影看着也有5、6成的相似，得想个招，不被他察觉的看看他是不是也有那个疤。对不起啊，我本来想试一下花洒的水量，没想到溅到你身上了，我帮你擦一下。裤子也湿了，要不也帮忙擦一下？今天的事我当作没发生过，希望你以后把心思都放在学术研究上，不要花在不恰当的地方上。哥，你打听谢欣旭做什么？他叫谢欣旭啊。就是我这2天实习嘛，很焦虑，所以老是做噩梦，老是梦到他那对渗人的眼珠子。你经常梦到他？怎么现在才告诉我？因为我就是怕你现在这个反应，所以才不敢告诉你嘛。所以他现在到底什么情况嘛，哥？他4年前病死了。那我就安心了。哥，你看，我已经在这边非常安稳的安定下来了，也不用担心哈。早点休息，晚安。监控坏掉了，没有拍到那2具尸体是怎么不见的。最快一定要封锁死这个消息，把这栋楼所有的监控都调出来，不要放过任何线索。好。餐厅怎么没信号啊？刚刚肯定被顾老师误会，我在搞一些有的没的勾引他。嘎出天际啊！
伤害你的人已经被控制住了，现在这里很安全。刚才攻击我的那个人，很像今天那个大体老师，他诈尸。你是不是为了救我受伤了呀？对不起啊，我已经给那个人打了强效镇定剂，没有和他正面接触，也通知安保科的人过去处理了。还有，又对我个小动作，别再有下次了。真是活爹！这那儿经常停电吗？这可不是普通的停电。怎么还是没有任何信号啊？应该也被切断了。李柱，李柱，是不是发生什么紧急事件了？20分钟前，他受到了不明男子的攻击，而且，这个男子很可能是捐献遗体的志愿者。怎么可能？他们明明已经……会不会是有人利用某种未知的手段操控了大体老师的身体？我去安保科找对策。所长在负1层的停尸间，你们快去通知他现在的情况。这里原先应该摆着100多具尸体。丁锁，丁锁，你也被大体老师袭击了吗？你被他们袭击了？
已经控制住一个了，李柱也去通知安保科了。那里面的尸体呢？最开始是有2具尸体突然不见了，我就过来查看情况。然后他们就离开了。幸亏我当时反应快，我这才躲过一劫。哎呦！这是 B 型感染者。你们不会拿这些感染者做什么秘密实验，结果玩脱了吧？他来金内尔斯实习是签了严格的保密协议的。5年前，Affinity B 型的感染者首次出现了失控伤人的现象，因此组建了特殊管理局对他们进行管控，同时也展开了对他们体内病毒的研究。得出的结论是 ，B 型的 Affinity 能大大的开发感染者的体能潜力，让他们拥有惊人的破坏力。后来呢，政府就把这个群体命名为刃。Affinity 也让少部分的刃患有情感缺失症，所以就是感受不到，也理解不了爱和痛苦这些正常人的情感。可以这么理解。所以呢，他们出现反社会倾向的比例就比普通人要高很多。之前新闻不是说嘛，这种人啊会发疯的，还会反社会。你看看，现在连自己的父母都……政府后来看中他们的能力，利用他们去执行一些危险的任务，来保护普通人类的安全。哎呀，但是刃呐，在任务结束之后，它很容易失控伤人的。他们一很兴奋的时候，体内的病毒载量就会很容易爆发，然后就会失控，一通乱发泄呀，最后搞不好就精力耗尽就死掉了。失控也是可以解决的，一定条件下 ，A 型 Affinity 可以抑制 B 型 Affinity。简单来说呢，就是 A 型的感染者可以引导失控的刃变正常，不过必须满足2个人是不同性别这一条件。后来呢，这一群体也被命名为隐，他们天然的吸引刃。那刃是怎么在人群中确认隐的呢？隐呢，由于病毒的影响，他们的血液啊、眼泪啊这些体液有很特殊的味道，刃的嗅觉很灵敏，它能闻得到。那隐是怎么引导刃变正常的呢？通过体液的深度交互，一般称它为节气。比较常见又安全的一种节气方式呢，就是2个人结婚，然后通过夫妻生活呀，就是现在很多人通过跟隐结婚，已经回归普通人的生活了。所以节气约等于正常人的结婚？不是，要比一般人的婚姻更加牢固。这是1对1的永久绑定关系。节气以后，病毒会产生排他性，从此以后这个刃只能被这个隐安抚，这个隐的体液也对其他人无效。他们会认定彼此，
但是饮的数量比任要少很多，所以这些年 Genos 一直在进行抑制剂的研究，来解决这个失控的问题。所以研发出来了。刚刚顾老师救我就是用的抑制剂，对不对？抑制剂是通过降低病毒的活性，使人从亢奋的状态中迅速镇定下来，但效果是暂时的。耐药性会随着使用次数的增加而变强，最终失效。所以就要一直改良抑制剂了。其实今天这些人就是试新药的志愿者，没有想到他们试完新药以后就死掉了。哎，这个新药的不良反应会不会就是造成呼吸暂停之类的，然后被误判为死亡啊？全保科那边安全。